来，狗豆给你吃。这个比那个牛腿好许多了。这个东西我觉得是不是有毒啊？又断了。这个牛尾不算太大，有1斤多，再做一碗炒面就可以了。再焯一下水，姜片、葱段、料酒，再切点葱段、姜片、蒜苗。这个待会儿做炒面，配点豆腐也好吃。去这个浮沫。倒油，葱姜爆香，爆香后放牛尾巴，稍微给它炒一下，豆瓣酱，加开水，来点白酒，去腥，八角、香叶、桂皮，这是夏天腌的番茄、西红柿，老抽、生抽，再来点蚝油。先用高压锅压1个小时，再调味儿。你别说放这个白酒，还有这个料酒，它俩这个味儿还真不一样。待会儿尝一尝有什么不同。放点盐、胡椒粉、白糖，再炖10分钟。现在做炒面，放点葱末，加鸡蛋，盛出来，再倒点油，放点葱姜、豆芽、豆腐、蒜苗。放点盐、老抽、蚝油，炒面、鸡蛋，尝尝酒香的牛尾巴啥味儿？这个外观有点像排骨。你看它这个牛尾巴是一节儿一节儿的。鸡蛋豆腐配这个炒面也非常不错。你说这个牛一生要甩多少次尾巴？吃的是真不错，全都是鸡肉，而且不柴。就是这个骨头奇形怪状的，不好啃，给这个你了。牛尾巴这个构造有点像那个鸭脖子，一环一环的。你看这白的是体筋儿，黑的是瘦肉。果然一咬一嘴肉，肉不少。还有一小块差点没看到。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见。